资格谢贤的江湖地位有多高，成龙曾这样评价他。我认识一个人叫谢贤，你也认识？我当然。如果谢贤50年前换那个车祸去掉，他今天是个 legend。如果时间退回到60年前，整个香港娱乐圈没有人敢和谢贤抗衡。在外面叱咤风云的洪金宝，在谢贤面前却成了他口中的小胖。大导演尔冬升被谢贤喊小名小宝，也要老老实实答应着。毕竟在谢贤爆红湘江的时候，洪金宝还在各大剧组跑龙套，即便是面对和自己同时期的明星，谢贤也丝毫不惧。2017年，谢贤用一巴掌把自己和曾江送上了热搜。81岁高龄却被掌掴，曾江却没有大骂谢贤，反而在采访中替对方打圆场，称这是在演戏搞噱头。然而谢贤对此却并不买账，几次当众直言不讳地表示自己当时就是看不顺眼曾江才打他。我说他跟我在一起，他有没什么资格可以火爆？在电影上从来没有人可以再这样子跟我讲话的。虽然谢贤态度很嚣张，但他确实也有狂的资本。看到他年轻的照片，就会明白谢贤为何当初能一夜爆红。谢贤长得剑眉星目，是那个年代最典型的帅哥，颜值简直能秒杀现在一大片小鲜肉。就连亲儿子谢霆锋也没有完全遗传到他的风采。除了长相帅气，谢贤也以高片酬闻名。当时他的片酬是普通明星的400倍，他拍一部戏的片酬就能在香港买一条街，多年下来身家早已超过1000万。如果我当日我识得好似你咁谂，你今日应该会有2.5条弥敦道啊！哦，咁犀利啊！佢话嗰阵时佢一部戏嘅片酬嘅 gift 嗰个钱唔系买一层楼，系买一个 number。虽然谢贤很贵，但只要是他参演的影视作品根本就不愁卖，所以不少片商宁愿多给钱也一定要请谢贤来当男主角。就连李小龙和成龙都是谢贤的影迷，当年李小龙回香港时和谢贤合影，他都没敢站 C 位，而是把这个位置让给了偶像。而现在人人尊敬的发哥也曾被谢贤全方位碾压。多年前初出茅庐的周润发拍戏时和女星妙千人相恋，然而风流倜傥的谢贤也瞄上了这位女神，随即展开了追求。为了抱得美人归，谢贤不仅对妙千人管接管送，为她提化妆箱，还在对方生病时跑到医院去照顾她。顶流为你洗手做羹汤，这种攻势换谁谁都顶不住。于是妙千人很快就转投谢贤怀抱，离开了发哥。这段被横刀夺爱的经历，恐怕周润发一辈子也忘不了。只不过对方毕竟是谢贤，如今两人再见面，发哥也依然态度恭敬。而谢贤的地位不仅是圈内公认的，更是得到了官方背书。2019年，演了一辈子戏的谢贤被授予金像奖终身成就奖，时任香港特首林月娥亲自来为他颁奖，还表示自己也是四哥的影迷。不仅特首十分关心谢贤，就连横跨黑白两道的大佬向华强、陈慧敏等人遇见谢贤时也得礼让三分，于是多少会给他几分薄面。可想而知谢贤巅峰时的地位有多高，是现如今任何明星演员都不能比肩的。谢霆锋这辈子做过最孝顺的事，不是帮谢贤还了4000万赌债，而是用自己的脸证明了老爸的造人能力。1980年，谢霆锋一出生就登上香港各大媒体的头版头条，而大家最关注的不是他超级星二代的身份，而是他的生父疑云。想看看他那张脸到底更像谢贤还是赌王？谢霆锋的父亲谢贤曾是爆火湘江的顶流影星，拍一部戏的片酬就能买下一条街，因此在上世纪他的身家就有几千万。然而谢贤虽然吸金能力强，花钱速度也很恐怖，再加上他爱玩，在赌场里经常成千上万的输，因此等人到中年时，他依旧是租房度日，生活比较拮据。不过虽然谢贤缺点多多，但架不住他实在长得太帅气，把港姐提波拉迷得五迷三道，很快就心甘情愿嫁给了他。然而婚姻并没有让谢贤收心，他婚后不久就暴露了本性，提波拉根本管不住他。终于有一天，谢贤欠下了巨额赌债，把所有身家输得精光，也赌不上这个窟窿。催债的人甚至一度闯进谢家，要把人绑走抵债。此时提波拉还深爱着谢贤，不忍心看到他就此毁于一旦，于是他盛装打扮了一番，连夜飞到澳门去见了赌王何鸿燊。而对于这一切，谢贤是默许的。提波拉出马果然有效，没过多久赌王就出手摆平了一切。然而一段时间后就传出了提波拉有孕的消息，于是坊间就有传言说这个孩子其实是赌王的。这个说法也不算是完全空穴来风，因为除了提波拉和赌王的绯闻之外，
很多人怀疑谢贤其实没有生育能力，毕竟在这之前，风流成性的谢贤换女友比换衣服还频繁，处处留情。谢贤和初恋嘉玲在一起12年，又和肖芳芳谈了2年恋爱，之后他又邂逅了真真，两人相恋6年后又维持了3年婚姻。可以说，谢贤前半生的感情生活真是丰富多彩。然而诡异的是，他从未有过一子半女，这让人不得不怀疑谢贤是否身患隐疾，所以才没有孩子。可是偏偏提伯拉不信这个邪，他费尽千辛万苦打听到了一个民间偏方，一定要吃2打那个蚝，生蚝啊，2打啊，一件牛扒，你是连吃两个礼拜。谢贤照做后没几个月，提伯拉就怀上了谢霆锋，而在几年后，夫妻俩又故技重施，生下了女儿谢婷婷。可见这个偏方还是很有效果的。而且后来随着谢霆锋日渐长大，他的脸和年轻时的谢贤简直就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，任谁也不会怀疑这是亲父子。于是他是赌王之子的流言自然就不攻自破了。这大概是谢霆锋最尴尬的时刻。一定要吃2打那个蚝，生蚝啊，2打啊，一件牛扒，你是连吃两个礼拜。结果呢，去3个月都去照嘛，真的就有揪的。被亲爹当众爆出造人过程，谢霆锋忍不住害羞到尴尬捂脸。而谢贤之所以敢如此大胆发言，并不是不给儿子面子，而是他早已把这个儿子当成了毕生荣耀。和放荡不羁的外表相比，谢霆锋简直可以称为娱乐圈的第一大孝子。毕竟不是哪个儿子都能给老爸还清4000万赌债，还拼命挣钱供老爸找小女朋友。而这么坑儿子的谢贤其实也曾辉煌过，当年他差点就比马云还有钱。中还没盖，还没有酒店，都是黄土一下，要不然我就把那个几千万去买的地，哇，我现在是马云都没要我要钱。谢贤最红时，一部戏片酬就能买下一条街，而赚钱这么容易，让他花起钱来也是如流水一般。斥巨资买来的劳斯莱斯，开2天就放在车库落灰；一时冲动买来的游艇被闲置后生锈了，也没人管。能装满好几个衣柜的衣服，连穿都没穿就被扔掉。这些败家行为都是谢贤当时的基本操作。除了挥霍无度，谢贤最坑的还是他的经商能力。在娱乐圈拥有一席之地后，谢贤逐渐对拍戏产生了倦意，于是他就萌生了投资的想法，自以为能在经商上另创辉煌。当年谢贤在北京看到一个特色酒吧，觉得很有前景，于是就联合几个朋友一起投资，在香港也开了一家。然而谢贤却不是做生意的那块料，仅仅3年时间里，这家酒吧就亏损了4000多万，几乎掏空了谢贤的家底。不过谢贤这辈子最幸运的一件事就是他生了一个好儿子。几次投资失败导致破产后，谢贤孤注一掷，把16岁的谢霆锋卖给了英皇抵债。即使是星二代，16岁出道也算太早了，但是谢霆锋没有反对的余地，只能和英皇签下了10年的卖身契。那些年可能是谢霆锋最痛苦的一段时光。由于父母的明星身份，他从一出道就饱受质疑，上台演出时不仅得不到掌声，还被观众从台上絮到台下，甚至被扔荧光棒和易拉罐。这本不是十几岁的谢霆锋该承受的痛苦，但是为了替父还债，他还是咬牙撑过来了，并火速成为了一颗冉冉升起的新星。而在谢霆锋爆火后，谢贤后半生的荣华富贵也得到了保障。2013年，谢霆锋给谢贤送了一辆2000万的劳斯莱斯，还特意定制了价值77万的 RR4 车牌，寓意四哥。然而谢贤的反应却十分矫情，没用啊，我说你送这种车给我，我有一个那个独立洋房，对，你送给我啊，我现在住那个什么 apartment 对，怎么的，有什么用。于是到了2017年，谢霆锋就送了老爸一套8500万的别墅，这才把老爷子给哄开心了。别人是啃老，谢贤却是啃儿子，就连他的风流韵事都带儿子来操心。2005年，69岁的谢贤搞了个大新闻，被曝和小他49岁的 Coco 相恋。所有人都以为这段惊世骇俗的忘年恋不会长久，然而两人却硬是甜蜜了12年。尽管 Coco 只比谢霆锋小5岁，但他对此反应却很淡然。也许在谢霆锋看来，只要自家老爸高兴就好，所以他愿意接受这个小妈。不过在2018年，两人终究还是分道扬镳，据说原因是谢贤觉得 Coco 还年轻，自己不愿意耽误他。但是从20岁到32岁， Coco 最美好的年华的确都花在了谢贤身上，因此坊间传闻老爷子觉得良心有愧，给了女方2000万的分手费。而由于谢贤现在也没什么固定收入，所以这笔钱肯定是从儿子谢霆锋那里薅来的。这样来看，谢贤前半生声色犬马，后半生子女孝顺，简直是妥妥的人生赢家。